灣區傳媒體，全灣區都睇。大家好，我是梁學熙，我是瑞逸文，歡迎收睇由粵港澳大灣區主流媒體聯合打造的節目《灣區傳媒體》。每一集我哋嘅節目都會帶大家去到國家不同的角落，去認識我哋國家的最新發展嘅。冇錯啊，好似廣為人知咧，就會同大家睇睇內地香港教育交流協作20周年嘅慶祝活動。而灣區新里程咧，我哋會去到洛陽，穿著漢服遊古城啊。好啦，咁我哋就事不宜遲，立即出發去到睇南北快線啦。內地最近提高了港澳入境居民旅客攜帶行李物品的免稅額度，對來自香港澳門年滿18歲的居民旅客所攜帶總值12000元人民幣以內的個人物品準予免稅過關。相關措施在8月擴展至除了橫琴口岸以外的全部口岸。由于没有成年人陪伴下独自搭飞机的5至12岁小朋友近年数量显著增加，杭州萧山国际机场于是专门开设了无陪接待站。无陪接待站里面每一个独自搭飞机的小朋友都会孭着一个黄色的斜孭袋，上面贴着独行侠旅行文件标示牌，记载着航班编号、家长联络方式等信息。登机前，接待站工作人员仲会提供印有小小旅行家字样的环保背心，由专人陪同至登机闸口，转交给飞机客舱的工作人员接待。安徽省合肥市各地瓜果踏入成熟时节，走入瓜果种植园区，到处都弥漫住浓浓的瓜果香味。园区亦打造成集休闲观光、蔬果采摘、农耕体验等为一体的休闲农业旅游区。游客可以在瓜果种植园中体验农耕工作，品尝丰收的果实。珠海拱北莲花路活化更新项目最近动工，项目改造路段约长600米，施工期约300日。工程计划将莲花路整合为进行文化旅游及消费的热门旅游景点及旅游度假的落脚点。讲起姜醋，通常都是我哋广东妈妈坐月嗰阵咧，唔可以缺少的食品嚟噶。是啊，而住在广州的大熊猫萌萌最近都升了级做妈咪，一班的奶爸奶妈也都亲自落厨炮制姜醋去分给萌萌的亲朋好友。讲到大熊猫吃的姜醋究竟跟我们人类吃的是不是一样的呢？我们即刻看看。摆好姜醋，香气扑鼻而来，大熊猫国庆闻到之后就什么都不理，急急脚走去开餐。这些姜醋全部都是大熊猫喜欢的食物，包括胡萝卜、竹笋、雕刻成猪脚和姜的形状，而黑醋就是蜂蜜水了。大熊猫最喜欢喝，连滴了落身的姜醋都要舐干净。今次熊猫保育员一共炮制了4份姜醋，送给萌萌的亲朋好友国庆、婷婷和酷酷。除了亲朋好友有份吃姜醋之外，今日其中一位主角是来自卧龙的大熊猫爸爸嘉和。他吃起姜醋津津有味，而大熊猫 fans 王女士这日就专门来探下嘉和。稍微警惕性野性会比较强一点的，吃的时候会卡住的，可能有一些陌生的声音他会比较敏感。他说得没错的，嘉和性格比较谨慎。保育员表示，嘉和已经逐渐适应广州的环境，好好臭。但是嘉和的小公主又难不难照顾呢？佢黐个阿妈咧，就有啲唔舒服啊！佢想饮奶啊，想排便啊，佢都会用嗰把声叫出嚟去吸引佢阿妈。萌萌目前仲喺产后恢复期，会食一啲相对比较软嘅食物。虽然嘉和已经是做了爸爸，但是到目前为止他都还未见过自己的女儿和萌萌。大家千万不要以为嘉和是一只很渣的大熊猫，保育员就说其实这些都是大熊猫的习性，因为照顾幼仔主要是妈妈的责任。
內地同香港教師交流及協作計劃已經實施咗20年啦。係啊，嗱，計劃展開到而家已經有800多位內地專家同埋教師嚟到香港，同超過1000間香港學校嘅教師進行專業嘅協作啊。係啊，而20周年慶祝活動最近喺廣州華南師範大學舉行咗，我哋一齊去睇睇啊！這個計劃每年選派全國的優秀教師和教育研究人員到香港，通過專業討論、共同備課、觀課、議課以及經驗分享等多種方式，為學校提供課程支援服務，促進兩地教師互相交流和學習。來自湖北的小學數學教研員蕭燕在2023至2024學年被選派參加這個計劃。百分数这个单元的时候，肖老师就提供了比如说高铁那一些发展的一些每一年就发展那些数据给我们，当时让学生看到了那个数据不停的在那变，每一年都在变，看到中国的最近的这十几年的飞腾发展的时候，就当时的时候学生就欢呼一片。香港的教育呢，它的这个数学体系以及数学课程更体现出它的一种工具性。香港是处在一个国际化大都市，他们的思维更开阔更多元啊，创新的意识也更强啊，那么这一点是值得我们很好的去学习和借鉴的。參與計劃有香港的中小學和幼兒園，而專業交流範疇由中國語文教育逐步推廣至數學、科學、中國歷史等學科。在2024至2025學年仲會加入跨課程項目，包括國民教育、愛國主義教育、中華文化、傳統美德和 STEAM 教育。我們都會多在香港裏面借助內地教師，他們 在愛國主義教育方面 去幫我們香港的學校怎樣在那個學校的氛圍、在課堂上學與教方面幫助學生去更加建立好好的國民身份認同或者文化自信。就快又到新學年開學了噃，咁而各大學的錄取通知書就在這個暑假已經陸續發出了。通常錄取通知書都是一張紙，但廣州有高等院校的錄取通知書就突破了傳統，當中有一些很漂亮的設計令到不少人都會說、啊、為何自己不是在這一屆才被錄取呢、竟然有人會這樣說，那就真的要看一看現在的大學錄取通知書有多漂亮了。首先來看看中山大學的錄取通知書，外形沿用紅磚樣式的長方形盒，裡面包含山高水長木質鎮紙底座，還可以將錄取通知書直立放置變成展品。而今年中山大學適逢百年校慶，充滿紀念校慶元素，例如錄取通知書抽取出來的過程會有光影變幻1924至2024字樣，附贈的世紀之門徽章採用數字100的形態匯聚光影，照射中間的石英片之後，可以投射出孫中山先生親手提寫的中山大學校訓的圖案。華南理工大學的錄取通知書採用由學校科研團隊所研發的紙張，這張紙在國防軍工、航空航天及軌道交通新能源等領域已經廣泛應用。如果用紫光灯照射录取通知书的背面，它就会出现沿百步梯而上两侧星光灿烂的图案，还附送书签、卡套等周边产品。香港科技大学广州本科即是学士学位录取通知书礼盒当中的金色薄膜，是学校科研团队的重要发明。薄膜由超高分子量聚乙烯纳米膜为主体和黄金融合而成，虽然只有头发丝1/300的厚度，但具有超过不锈钢25倍的强度，同时仲透明、透气、防水。新生不需要靠显微镜，只需用肉眼和手指就可以感受纳米技术的奇妙。礼盒以探索为名，寄托新生拥有不断探索的勇气和能力。广东工业大学的录取通知书礼盒就相当豪气。盒中都赠送中国篮球联赛 CBA 球星陈国豪的23号签名球衣，将勇于拼搏、敢于胜利的理念传递给新生，藉此鼓励新生保持青春冲劲，并矢志奋斗进取。
接住落嚟同大家去到惠州行一轉啊，嗰度嘅水東街夜市好受歡迎喎。係啊，水東街夜市將傳統同創意交織，當中包括咗本地風味以及來自五湖四海嘅美食，又多嘢食又好玩。我哋而家就一齊去感受一下。當夜幕降臨，華燈初上，水東街瞬間被美食的香氣所籠罩。由街頭到街尾，各類美食攤位陸續開始營業，燈火輝煌，十分熱鬧。啊，这里灯火很漂亮，然后美食十分的优惠。刚刚吃了那边的一个蹄花汤，然后呢，还有那边的那个火锅。现在买这个椰子饼，好吃。傳統的惠州美食阿嫲叫在這裡備受歡迎，食客樂亦不絕。簡單的爐灶放上油鍋，以白蘿蔔絲、蝦米、肉粒和已經調好味料的麵粉漿放入滾油當中慢火煎炸，形成小碗狀，外酥內軟，有蘿蔔的清香而不油膩，異常可口。以前小时候就很香嘛，很香，很多小朋友围在这里，就怕那些油啊沾到。你看我们这里凳子拦着他们，就像他们啊，你妈妈奶奶叫你了，哎，你快点回去了，人家以为叫奶奶叫阿妈叫这样子，阿妈叫我就话阿妈叫，阿妈叫你了。而夜市当中的创意美食荔枝烤牛肉更加令人眼前一亮。新鮮的荔枝去核，塞入鮮嫩的烤牛肉粒，荔枝的清甜和牛肉的口感互相交融，在炭火的烘烤之下，牛肉表面散发微微焦香，内部依然鮮嫩多汁，搭配上荔枝的果香，口感丰富，层次分明，为食客带来了前所未有的味觉享受。因为惠州的荔枝比较出名嘛，品类也比较多，对，它特别出名就是糯米糍那种荔枝，吃起来口感也比较好，甜甜的，配上牛肉的话一起吃不会那么腻。喜爱的人确实比较多，因为这个基本上串完一摆出来，不到十分钟就没了。另外，精海湾原饺亦都吸引了众多食客。原饺的馅料选取了惠州本地新鲜的海鲜，有肥美的虾仁、鲜嫩的鱿鱼，再拌以香料，味道鲜美独特。饺皮就采用传统工艺制作，薄而有韧性，蒸熟之后的原饺晶莹剔透，就好像一件件精美的艺术品。比如说那个月亮虾饼，这些都是惠州人会经常吃的，都有结合惠州的。有小龙虾，小龙虾里面我们是有把整颗小龙虾的虾仁包进去的。是下午的时候呢，那些阿姨他们吃的也挺多的。对，就是我们这一款饺子可能就是适合大众。除了这些特色美食，还有来自五湖四海的各种美食，就好似麻辣鲜香的川味小食、精致细腻的广式点心、独具风味的东北烧烤等等，各种口味应有尽有，满足了不同食客的味蕾需求。每个摊位前面都排满顾客，无论是三五好友结伴同行，又或者是一家大小，大家一边品尝美食，一边谈笑风生。热闹的场面不单止展现了水东街美食的魅力，同时反映夜经济的繁荣。我觉得晚上出来很热闹，然后呢，吃的也很好多，也挺多的。其实这里的菜很好吃，火锅也很好吃。最好吃的还是前面那家烤榴莲，挺漂亮的，挺繁华的。我也是第一次来这个水东街，看着都很漂亮，也拍了照片，也刚刚吃了美食，挺好的。深中通道已经通车，因为通道而受益的不单止是深圳和中山，还有大湾区其他的城市的。是啊，江门市的旅游业界就表示，去江门旅游的湾区东岸和港澳地区的游客数量是增多了，带动了当地的经济。我们一起了解一下。即係深圳過嚟呢邊啲遊客啦，都明顯有所增加㗎。咁就好似新會嘅古德温泉為例啦。咁過去一週咧，佢深圳嘅遊客咧同比咧上升超過80%嘅，1100多人咧係從深圳嗰邊咧過到嚟古德呢邊遊玩啦。嚟緊嗰個星期咧，都仲有接近1000人嘅呢個遊客，主要以學生為主，咁都會嚟到去新會古德呢邊。另外好似新會石簡故事咁樣咧，好似上個星期啦，一個週六咧，佢基本上都滿房，咁啊嚟嘅全部都係深圳嘅客人㗎。
位于新会的这个温泉酒店早前举办了冰爽夏日快乐鸭活动，当中包括大黄鸭亲子乐园、亲子智趣闯关、百米网红泳道等多项有趣好玩的项目，吸引了大批经深中通道前去的游客参加。我们是从深圳那边过来的，昨天晚上就过来，在这边住的一个温泉酒店，在里面晚上泡温泉挺爽，白天就是还是有点热嘛，然后现在差不多可以玩。就是你们过来的时候方便吗？还是挺方便的。开车深圳通道的话，大概就大半个小时。咁目前我哋同深圳、香港、东莞地区嘅各大旅行社、自驾游俱乐部，亦都签订咗专人式嘅合作，并且仲以广州、佛山、中山地区嘅旅行社加深大力咁样推动呢个合作嘅。据了解，深圳唔少旅行社亦借深中通道开通嘅机会，全力开拓江门旅游、酒店等文化旅游业务。咁我哋都了解到咧，佢上個星期都有團隊過到嚟我哋江門呢邊，而且咧佢哋已經係提前謀劃同埋佈局去了解我哋呢邊一啲包括美食啊、文化啊、旅遊景區啊等等，同埋研學呢啲咁嘅資源嘅。陈文飞表示，除了深圳、香港、东莞、惠州等地亦都有旅行社又或者是旅行团去观光旅游，预计整个暑假江门有望成为热门旅游城市。我们相信亦都会越来越多的深圳的东莞方面的游客和市民过到来我们江门这边游玩。河南洛阳曾经是我国多个朝代的首都，每年暑假都会吸引了大量游客，特别是高中毕业生。是的，古都洛阳的深厚历史文化底蕴令到他们留下一个很深刻的印象，穿着汉服来游古城更加是别有一番风味。现在我们跟着他们来一趟夜游古城。入夜的丽景门景区灯光通明，热闹非凡，游人行古城、行古街，品尝美食，而当中亦都不乏高中毕业生的身影。来洛阳古都旅游一下，感受一下这儿的文化，就是放松一下身心嘛。刚刚好玩，刚从鹤壁过来，然后觉得这儿晚上灯火通明，然后觉得人很多，很热闹，就想来这儿放松一下嘛。然后明天我们就去那个爬老君山。景区里面有不少身着汉服的高中生和毕业生，他们有不同造型，穿着不同种类的汉服，他们欣赏汉服传统文化的同时，亦为汉服赋予青春的气息，显得格外美丽。我是高中生嘛，高考完试来到这里，第一次来到洛阳，感觉这里风景特别好。是来自安徽亳州的一名高考生，今年是高考完之后专门来到洛阳，听说洛阳的汉服文化非常有名，然后我走在这个充满历史浓厚的古街里，就像从画中走出来了一样。位于丽景门内的三彩艺术博物馆亦都延长了夜间营业时间，琳琅满目的三彩工艺品吸引了很多学子的目光。这些文创产品都非常的小巧精致，都带有洛阳特色的当地文化，比如一些牡丹啊，以及当地的一些名胜古迹，所以我打算带回一些送给朋友。近期来我们洛阳三彩艺术博物馆参观的高中毕业生特别多，他们对一些小巧精致的文创产品特别感兴趣，我们也实时推出了一些物美价廉的工艺品，比方说有实用价值的便签礼盒、小巧精致的冰箱贴、笔筒、茶杯垫等等，很受他们的欢迎。洛阳市对洛邑古城、隋唐洛阳城国家遗址公园、老城十字街等夜间消费区域进行设施提升工程，并不断改进旅游服务。这些高中毕业生选择了古都洛阳作为毕业旅行的目的地，经过游览体验之后，为这里深厚的文化底蕴而惊叹。来到洛阳，我发现这座城市特别有魅力。昨天晚上看了应天门唐宫夜宴的表演，我们就来到洛邑古城、丽景门，还有老城十字街等等这些地方来参观参观，然后感受一下历史古城的魅力。去完中原大地，我们再带大家去到江南那里，行下位于江苏省苏州市的十全街。嗱，呢一条历史悠久的老街最近就完成了升级改造，将古典同埋新潮融合埋一齐，好有新鲜感噶。我哋事不宜迟，马上去睇睇啦。
作为一个新苏州人，每当有外地亲友来访，在我的接待清单里，石泉街总是一个必选项。因为头一眼看上去它是妥妥的江南老街，而当我们走近看，却感受到它的性格很潮。那逛一条街就可以感受双面姑苏。就在今天，石泉街它上新了。经过半年的升级改造，十全街行人通道扩阔了，摆放电动单车的立体车库兴建好，景点亦都增多了，全新的面貌为大家带来全新的体验。在2004米上面，应该说是石泉街的业态非常的丰富。像西头的话呢，更多的就是一些网红的店铺，比如说饮品店、饮食店，还有的话呢是一些这种手作糕店。然后在东段的话呢，像美术馆，还有是一些苏工苏作、玉石玉雕这一些。十泉街的店铺亦陆续更新紧，不同老字号旧貌换新装，街上开了不同类型的店铺，吸引了年轻人来到这里体验传统和现代结合的生活方式。现在是有关生活情调，有关你的某种生活状态的东西元素越来越多，我觉得你走在这个街上是可以得到各方各面的那种情绪的满足的。我们在这儿开了快20年，当年之所以选在这儿，就是因为感觉它在桥头，在河边，白墙黛瓦的，这应该是苏州的样子。所以我们也更希望有更多的，包括更多的外地客人能有机会来到我们店，体验一下我眼里的苏州。那时候就专门卖牛角面包，然后生意非常非常的火爆，所以我为了传承我爷爷的衣钵，然后我也来到了石泉街，开了这样一家店。好了，跟住咧，我哋去广西白色市那波县，唔单止拥有秀美嘅自然山水风光，仲有多样嘅民族风情文化，孕育出彝族服饰呢一项非物质文化遗产。系啊，而呢一度咁靓嘅风景，亦都成为咗游客了解那波最好嘅方式。冇去过嘅朋友，记得留意一下啦。嚟自河南嘅黄女士见到独具特色嘅彝族服饰，即刻被深深吸引住。黑青的色底配以黄、红、绿等色，服饰色彩浓烈的特点令她非常欣赏。然后我们也体验了一把民族服饰，我觉得穿上这个民族服饰真的非常的漂亮，穿上它呢就能体现我们的一个民族自信心。我们也体验了很多这些非遗的项目，了解了很多我们的这个文化，其实还是非常开心的一个体验。彝族人黄春英话：对于游客，彝族服饰是一件精美的艺术品，而对他们来说，彝族服饰是日常生活的点滴，服饰的生产、演变和发展，亦都是彝族农耕文化的重要组成部分。是我们彝族的一场带的小包包，像这个包包是我们手工绣出来，这个外面这个周围的花样是代表这个天地相连。然后到里面这一片是民族团结的意思。彝族服饰以针为笔，以线为墨，以布为纸，制作服饰工艺好复杂，由传统的头饰、衣裙、裤、鞋、剪裁到最终服饰的制成，每一个细节都花了制作者大量的心血，在这一针一线当中将彝族古老的文化传承。游客啊，远方的朋友啊，希望你们到我们民族地方来，看了解我们这个民族的非物质文化，把我们的民族文化遗产呢，要传出去。传承不单止是一种独特的技艺，更加是一种文化精神。近年来，那波县利用历史文化资源优势，不断加强对非物质文化遗产的保护、传承和发展，建立那波独特的非物质文化遗产品牌。
鳥瞰神州精彩在線，今日同大家去到遼寧省沈陽市，喺沈水灣公園，150,000棵百合花目前已經開咗花啦，佔地面積達到15,000平方米嘅。節目最後，我哋跟住鏡頭一起去賞下花啦。今集嘅灣區全媒體時間夠，下集再見，拜拜。